到那个时候，你不是替罪羊，又是什么？松井是一个非常知道如何利用别人的人，这一点我再清楚不过了。小野君，我知道你有你的使命，我并不怪你，只希望将来的某一天，你把真相告诉我哥哥。好了，我该说的已经说完了，你开枪吧。看来小野还对你存有一丝恻隐之心。小野显得特别犹豫，他让我原谅他。大锤子，这里你已经待不住了，快逃吧。逃？我能逃到哪儿去啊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逃得越远越好。小野君，别管我了，你走吧。我在这守着，你才会走得远。如果我现在马上离开了，他们一发现，很快就会追上你。我万万想不到，我会死在自己人手里。雅之子，这件事情的保密程度非常高，不会有太多人知道这件事情的真相。只要你在185计划实施之前不出现，你就会是安全的。告诉我，这到底是为什么？听我说，雅之子，有些事情是不能知道的，多知道一层，就会多一份危险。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我不明白，所以我想弄明白。如果战争结束了，如果我们以后还有见面的机会，那时候我再告诉你吧。为什么不能是现在呢？不要再固执，我能做到的只有这么多了。我不怕，我这就回去，我要当面问问松井，他要捣什么鬼。你怎么这么不听劝呢？你现在消失，这件事情在我这儿就截止了，不会有人把这个秘密揭开。可你要是回去，我不但帮不上你，你哥哥三岛君也会遇到大麻烦。我哥哥，我能告诉你的，只能到此为止。快走吧，求你了。你想出来往哪儿逃了？我知道我该去什么地方。什么地方？我需要一件凭据。可我怎么也不明白，他们为什么要那样做？如果是为了惩罚我犯下的过错，那直接把我送上军事法庭就可以了，没必要采取那样的做法。他们那样做，全都是为了你哥哥。为了我哥哥？三岛先生一直从事生物制剂的研究，他的研究成果会被用来制成生物战剂，这种生物战剂杀伤力极大，十几倍甚至几十倍于一般的炸药，一旦投入使用，受到伤害的就不光是作战部队，在释放范围内的一切生物，人、畜、老人、
妇女、孩子，一切无辜的生命都会受到伤害。这是一种灭绝人性的武器。太可怕了。三岛先生意识到，他研究出来的生物制剂会让他的长官们用作生物战剂，他的良心受到了谴责，因此产生了强烈的厌战情绪。你哥哥是一个非常执着的人，他一旦认定一件事情，就一定会做到底。我了解他。三岛先生的厌战情绪让他的长官们非常的不安，为了消除他的厌战情绪，让他的内心充满仇恨，长官们就导演出了以你为主角的那出戏。就是说，他们用除掉我来消除我哥哥的厌战情绪。他们把你突然遭遇不幸这件事嫁祸给中国特工。三岛先生知道的就是你被中国特工杀害了。他们的目的就是要使三岛先生内心对中国充满仇恨，他的厌战情绪自然就会消除。这一招太狠毒了。出这一招的人，你知道是谁吗？不知道。这件事的执行者是小野，不愁问不出来。我一定要弄清楚，找出那个罪魁祸首。后来呢？你逃出去以后，在哪儿藏身呢？我知道，小野虽然没有对我下毒手，但事情一旦败露，他身后的那些人是不会放过我的，所以我不能露面，只能藏起来。但我其实是走投无路，我一边逃一边想，让我死的是我的自己人，让我活的却是我的敌人。我凭着依稀的记忆寻找他们曾经给了我一次生命的地方。取交担架来。是。夏连长，指导员康队长，他醒了。雅智子，你还认识我们吗？你这次到我们这儿来执行什么任务啊？我这次的任务是执行催花行动。催花行动？执行任务的人不忍心杀掉我，给了我一条生路，可我无处可去，只好来找你们。只有你们让我活。我们会想办法证实你说的话。你们会证实的。我今天说的都是真话。妥善安排一下，帮助他尽快恢复。是。他们说我是被中国人杀害的，可恰恰是中国人救了我的命。如果现在三岛先生在这里就好了。我生活在他们中间，每天做的事情还像以前一样，但我的内心已经彻底改变了。谢谢你给我们洗衣服。没关系，应该的。他们真的是一群非常好的人。放开我！放开！放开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！我要去找徐曼，让他休了你们！放开！我要去找徐
把他压下去！我要去找徐凡。小王，那个人是谁啊？我也不知道，这得问康队长。康队长，那个人是谁啊？他是特高课的人，你以前不认识他吗？能被我们请到这儿来的人，身上都牵连着重大的干系。我知道，也包括我。这种人要是在别处啊，早就没命了。我知道，跟我一样。别想多了，我们现在把你当自己人看。谢谢。小王，康队长在吗？在。能帮我叫一下他吗？好，你稍等。谢谢。雅芝哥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？康队长，我想跟你说说以后的事儿。你有什么打算？谢谢你们收留了我。又给了我一次生命，现在能不能放我回去？回去？回哪里啊？我想见我哥哥，向他证明我还活着，让他知道过去发生的一切。从你一到这儿来，我们就知道你迟早会提出这个要求的。能答应我吗？你从特高课那里脱了险，现在要回去，岂不是又置身于危险之中吗？我不怕，我想回去。做完了这件事情，才让我觉得我活下来更有意义。在此之前，我们也研究过你的情况。我们北平的同志也知道你还活着的消息。现在你提出要回去，我们可以满足你的这个愿望。谢谢你们。但是你必须得完全服从我们的同志对你的安排，这是为了确保你的安全，希望你能够理解。我懂，我服从。我这次回来，就是要让我哥哥知道这件事情的真相。雅芝子，你不能留在这里，我不能保证在你哥哥离开以后，这里就能摆脱他们的监视。一旦他们发现你还活着，他们还会来找你。你必须离开。可，我无处可去啊。我来给你想办法，现在就走。这是这位主人曹叔。曹叔你好。你好。哎，你们先坐呀，我去收拾一间房出来。雅芝子，这里是我们自己的地方，很安全。你先安心在这里住一段时间，我们会想办法把你的消息告诉三岛先生的。我得在这住多久？不知道，这要看以后的情况。但你必须记住，不能擅自行动，那样会有危险的。赵小姐，没有你们的帮助，我都活不到今天。我能为你们做点事情吗？你好好活着，就是对我们最好的帮助。另外，
除了三岛先生，你是梁子唯一的亲人。你明白我说的意思吗？如果你那里发生了意外情况，请你把梁子交给我，我来保护他。你已经开始帮我了。情况怎么样？我已经把雅之子转移到城北站，一切正常。三岛要是知道雅之子还活着，就该变一个人了。三岛现在在基地，一直被严密控制着，这事不大好办。基地的情况，我们要抓时间深入了解一下，地理位置、岗哨布置、换岗时间、兵力部署，好多事儿呢。我想三岛先生一定非常想念梁子，而特高课控制了三岛的行动自由，不让他见到梁子，形成了一个僵局。但是这个僵局一旦被打破，就会有另外的一些情况出现，很有可能就会给我们接近基地甚至进入基地创造条件。我明白你的想法了，但是必须确保安全。不管是你和梁子谁遭到意外，这个行动计划都不能成功。安全是成功的前提。梁子你就不用担心了，我已经对雅之子做了交代，必要的时候我会把梁子交到他手上。你想的可真周到。不知道不行啊，我们要活着迎接胜利呢。说得好，活着迎接胜利。老师，来过了，坐下。我们一起来判断一件事情。哎，如果一个人想藏一件东西，有这么几个地方可以供他选择，一个是他家里，另一个是他身上，再一个就是他认为非常隐秘的地方，还有就是他最信任的人那里。要是你的话，你会藏在什么地方？如果是我，我会藏在我最信任的人那里。你和我想的一样，那么我们一起来判断一下，三岛君会把他的机密藏在什么地方？如果是藏在他最信任的人那里，那么他最信任的人是谁呀？看来你心里是早有答案了，只不过你不愿意直接回答我这个问题。那我来替你回答吧。我认为三岛的机密他从来没有离开过三岛公馆，因为那里有赵一娜，他也许就是三岛君最信任的人。这个人我一直在密切注意，但到现在为止我手里还没有确凿的证据，不然的话我早就把他请进特高课。密切注意这个人，但不要让他察觉到，也许他会成为我们的一个向导，带我们找到三岛君留下的机密。明白了，老师。1855计划必须加快推进。柳田长官从基地打来电话催促，说三岛君的态度十分不积极，一口咬定这个计划不可行。这让土肥原机关长十分被动。机关长认为，从三岛目前的状况分析，他对解决1855实施环节技术问题的一些设想，很有可能留在了三岛公馆里。机关长让我转告你，务必把公馆里可能保存机密材料的地方通通检查一遍，看看能否找到那些材料。这么一件小事儿，有必要说得这么严重吗？
李小姐，这可不是小事，它关系到1855计划能否成功，你可别太轻敌了。如果有个强大的敌人在我面前，我当然不会轻敌，可我现在面对的只不过是一座空空的公馆，一个做家务的保姆和一个七八岁的孩子，我看不出有多么严重。赵一娜还在公馆里，你不要小看她。你派两个人把她抓起来不就可以了吗？我们一直在怀疑赵一娜，当初是为了不影响三岛君的情绪才没有碰她，现在如果她也是出于和我们一样的目的才出现在三岛公馆里的话，那么她很有可能知道三岛藏匿机密的地方，留着她给你开路，你不是事半功倍吗？你是说我需要依靠她的帮助才能找到藏匿机密的地方？你太小看我了。吉馆长的意思很清楚，你有两种选择，或者你自己找出三岛留下的核心机密，或者静候时机从赵一娜手里把机密拿过来，你自己选吧。我选谁也不选他，达到目的才是最重要的。对我来说，凭我自己的力量达到目的更重要。再见。梁子，梁子，梁子，做作业的时候可不能马虎啊！你看，这里是不该错的地方，你却做错了。以后做功课，注意力要集中，好不好？梁子，这阿姨，我爸爸什么时候才能回来呀？阿姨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。我爸爸他为什么不回来呀？他在完成他的使命。什么叫使命啊？使命就是一种包含重大责任的任务。什么叫任务啊？任务就是一种需要负责任去完成的工作。我爸爸在做什么工作呀？你爸爸的工作非常特殊。什么叫特殊啊？特殊就是接着写。李小姐，去继续上你的课吧，你还没给梁子解释什么叫特殊。在我们上课的时候你在做什么？我在做我的事，顺便告诉你一声，我的事你最好不要问，你最好做到视而不见，充耳不闻，这是最好的状态，保持这种状态才不会给你带来麻烦。三岛先生离开这里去基地之前把这个家委托给我照看，所以我对这里的一切都负有责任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这么说，你已经是这里的新主人了。你怎么认为都可以。现在三岛先生不在这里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不能进入他的书房。那我就要问了，我进去过了，并且以后只要我想进去，就还会进去。你有什么权利阻止我？你如果坚持这样做，我就会报警。你怎么会有这么愚蠢的想法？真让我想不到。那你就去报警吧，就说三岛公馆出现了盗窃案，到时候我倒要看看被关起来的是你还是我。赵小姐，李小姐是丸子小姐介绍来的，你还是不要惹她。知道了，谢谢你，秀子。总部催促我们，
尽快捕捉到1855的最新动向。这可怎么捕捉呀？要不我再回三岛那儿得了。毕如平已经在那儿了，你回不去。或者我带几个人闯到鬼子基地去，把三岛截出来，逼着他交出核心机密。不可能，就那地方不事先下足了功夫，咱们根本就进不去。再说就算你闯进去了，三岛也未必会把机密文件交给你啊。这回该他帮帮我了。谁？来了，有用得着我的地方了吧？没错，我们总部催促我们尽快寻找有关1855计划的机密情报。我这可是一点线索都没有，这回你得帮我。确实是你们总部下的命令。好像没有什么破绽，这个命令早就下了，从来没有改变过。看来这几拨人的目标是同一个，就是1855的机密。几拨人？你什么意思？很明显，你们、我们、日本人，现在谁也没有得到1855的核心机密，所以才会是现在这个局面。你是说，一直有人在利用？用你的话说，这需要证实。谁在利用我呢？不管谁在利用你，有一点很清楚，就是你还具有被利用的价值。话里有话呀，不然的话我早就被干掉了，是吗？所以遇事要多加小心。好的，我会多加小心。哎，说说这回打算怎么帮我。你就把我刚才和你说过的话汇报给你们总部，我想会有效果的。那电文得这么写：根据目前情况分析，我方、共方、日方都没有获得核心机密，我部仍会严密监视1855动向，请总部指示。到底是情报站长滴水不漏啊。多谢了。其实你眼下最重要的事情。知道。出监。至于以后的事儿，还是以前那句话，互通有无。好。李小姐，你回来了，杨子都等你半天了。知道了，让他再等一会儿吧。秀子阿姨，秀子阿姨，李阿姨回来了吗？杨子，你去跟秀子阿姨先上楼上去休息会儿好不好？那你呢？阿姨一会儿就过来陪你。好吧。就用三岛家电话报警，这一定是一件非常敏感的事。进来。报告局座，说有人报警。报警？报什么警啊？电话是三岛公馆里的人用三岛公馆的电话打来的，说是三岛公馆有人偷盗。三岛公馆？没错，我听得清清楚楚。有人偷盗？没错，我听得吱吱的。报案人姓字名谁？电话里没说。是入室盗窃还是家在内盗？电话里也没说。报警电话怎么会不说这些？你听什么呢你？对了，局座，
电话里就说三岛公馆里进来一个叫李如平的人，未经主人允许擅自进入他不该进入的地方，欲行偷盗。这不说的挺清楚的吗？刚才怎么问你，你说什么也没说啊？我听见的我全说了。局座，你刚才把我吓着了。行了，别跟这碎嘴唠叨的，去把徐妈找来。是，局座。哎，等会儿，这事儿先别跟别人说。其他人已经知道了，局座。你嘴怎么这么快啊你？不是我嘴快呀，局座，是三岛公馆的电话一直有监听，刚才机要室的小王还让我看了记录，还让我在上面签字确认来的，局座。知道了，忙去吧。是，局座。你怎么了？你快上去吧，要不局座该神经了。进来。局座，没什么大事吧？说大不大，小偷小摸；说小也不行，报警电话还是从三岛公馆打来的。三岛公馆报警，小偷小摸。你说这事儿是大是小啊？局座，您的意思是，这事儿啊，就交给你办了，你想怎么办就怎么办。您不知道，这以后要有人问起来，报警的事儿我知道，要是有人问李局长，这案子你怎么办的呀？我就说我不知道啊。谢了，局座。有事儿，许哥，队长，三岛公馆有人报警，机要室小王那儿有记录，你先去看看记录，然后带几个弟兄过去一趟。哦，我呀？对啊，怎么了？那您呢？我就不去了。不，那哪成啊？我一直是跟着您。我去那儿不方便，懂吗？您认识那儿的？其实，要不那什么？哦，懂了。去那儿甭多废话，把人带回来就行。那人能怪怪的跟我回来吗？你是谁啊？侦缉队警察，职责所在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是接到报警才去的，人带不回来你交不了差，对不对？对啊。至于带回来以后怎么办，比你大的主多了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懂了吗？懂了。然后呢？然后你就听他说，然后有人自然过来说话，然后让你怎么着你就怎么着，听清楚没有？明白了，就按您说的吧。机钥匙在楼上。好。是什么人？官衣在身，你还问我是什么人？你瞎呀？不管是谁，没有特高课的命令，谁也不准进来。这儿我早就来过，不认识我了？谁呀？谁在这大喊大叫的？警局侦缉队，毕姓刘，请问小姐贵姓啊？我是谁没必要告诉你，你们到这儿来干什么？有人报警，我们自然就来啊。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哦，对对对，职责所在啊。报警？谁报警？你不告诉我你是谁，我凭什么告诉你啊？
我是李如萍，三岛家的家庭教师。你就是李如萍啊？我们找的就是你，跟我们走一趟吗？跟你们走，什么理由？有人告你偷盗行窃，我们要带你回局里接受询问。告我行窃？有什么凭据吗？凭据有啊，这屋里有两个人，都能作证啊。血口喷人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是谁不归我管，我们只管执行命令。谁给你下的命令？我说你是不是问太多了？你到底走不走？跟你走？笑话。李小姐，你可别逼我们动粗啊。动粗？你敢？我说你怎么这么不明白呢？你要真是手眼通天，到了局里我们也不能把你怎么着。可我们现在是执行公务，你要非跟我们拧着劲儿，我们几个这一上手，你可就得吃眼前亏了。你也不想想，你是哥吗？好，走一趟就走一趟。张一娜，你听着，咱们回来见。让开。赵小姐，这事儿可就闹大了。不要紧，让这里安静些不好吗？忙你的吧。赵阿姨，李阿姨怎么了？李阿姨去她该去的地方了。她该去的地方是哪儿啊？那是一个能让她安静下来的地方。我们上课吧。嗯。李小姐，里边聊会儿吧。好了，我也跟你们来了，你们也交差了，快去把你们局长叫来。叫我们局座？你还知道你自己是谁吗？我当然知道我是谁。我先跟你们打好招呼，如果你们不按我说的去做，别说是你跌进特高课的监狱里去，就连你们局座也得跟着去。一个小偷小摸的人竟敢放这种狂话，我看你是活腻歪了。不跟你废话了，你现在必须回答我的问题，说你在三岛公馆里偷什么了。我没兴趣回答你的问话，要想问我，除非叫特高课的梁氏丸子科长亲自来，连你的局座都没资格。口气够大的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到底是什么人，你不配知道。我要是说出来，吓不死你。哎呦喂，我还就真不信了，你说出来啊，看你能把我吓成什么样。我是北平特高课一号特工，你还想知道什么？北平特高课一号特工？你等着。小姐，您请坐。特高课一号特工，他就是这么说的。没错，他就是这么说的。我一听，这我哪兜得住啊？还是得报告您那主意啊。这事我咋没听说？哎，喂，我是警察局李世昌，请问是丸子科长吗？是我，什么事？哦，是这样的，
我们刚接到一起报案，那把嫌犯抓回来一审，说是特高课的人。这么大事我们也不敢做主啊，特地请您给打个主意。这人叫什么？李如平。听着，你们不许碰他。谁也没碰他呀。保护好他，我马上就过去。啊。他真是那什么一号？你有眼无珠。我你什么呀你？走吧，把人伺候好了再说。哎呀，一号小姐，误会了，误会了，全都误会了。你是谁呀？在下黎世昌，蒙皇军信任，在这儿主事儿。你就是黎世昌呀？正是在下。你给丸子科长打电话了没有？打了，丸子科长说要亲自到这儿来接你。李小姐，全误会了，您大人大量，别跟我们侦缉队这些跑街的弟兄一般见识，我代他们给您赔不是了。你算老几呀？我老几都不算，看在大家都在为皇军效力的份上，您放我们一马。放你们一马？没那么容易。你们知不知道我当时在做什么？你们知不知道我的使命会因为你们的荒唐而毁于一旦？你们知不知道皇军的重大机密因为你们的过失而落在敌人手里？不知道，不知道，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们这帮人能知道什么？你说是不是？您消消气儿，我立刻摆一局给林阿静代赔不是，现在就换一个舒服的地方待着，您看怎么样？在丸子科长来这儿接我之前，我哪儿都不去。别置气，别置气，您这是干嘛呀？出去，别让我看见你们。那您踏实在这儿待着。都出去，别让一号小姐在这看你们。出去，出去。科长驾到，有失远迎，李某。人呢？这边请。李小姐，让你受惊了，我是特意来接你的。那几个人都是谁？把他们都给我叫到这儿来。你要叫谁呀？谁去的三岛公馆，我就叫谁。那几块料啊，全都派勤了。把他们一个个给我找回来。李小姐，您消消气儿，找他们回来并不难，肯定是位大人物。跟几个跑街的弟兄过不去，那何必呢？我想知道，谁给他们那么大的胆儿？他们呢，派了勤就得交差，这是规矩啊。他们几个也不能坏了规矩，不是？再说了，他们也没敢把您怎么样啊。我这还一个劲儿赔不是，丸子科长还亲自来接您来了，这是多大的排场！你闭嘴！我不想听你说话。李小姐，这儿不是说话的地方，我还有些事情要跟你商量，走吧。掌柜的，请。任掌柜，有事儿？急事儿。请。什么急事？我得赶紧跟你说说你们那个李如平啊。什么情况？
我手下的弟兄把这个李如萍弄到警察局，他耐不住性子，自己亲口说出了真实身份。他到底是谁的人？李如萍，北平特高课一号特工，土肥原的人。一号特工，他说出自己的身份，没人再敢招他了。是特高课梁顺丸子科长亲自把他接走的。好个一号特工，我知道了。现在185的核心机密他们还没有弄到手，所以说短时间内暂时还不会有过于激烈的行动。小飞，这个人可太危险了，事不宜迟。这件事你放心，交给我了，我正逮他呢。需要我帮忙尽管开口。从我见他第一面，就一眼看出他不是个好东西。我说怎么那副嘴脸，原来是个双料。他是特高课的人，还是一号，可你们总部干嘛这么重用他呀？总部一定不知道他的真实身份，否则的话，这不成了天底下最大的笑话了？这还不是笑话呀？我觉得你们总部真是够可笑的。特高课的一号特工竟然被你们请到北平来当太上皇，太可笑了。要不要请示一下总部？他既然已经暴露，那还有什么可请示的？干掉他。他也一定知道身份暴露了，知道暴露了他就会加倍小心。这个时候约他到站里来，他能老老实实来？不大可能吧。他要是不知道他在这儿已经暴露了，他就会来。他的真实身份是他自己说出来的，他还能不警惕？他那人呢，自信的都迷信了，从来不把别人放在眼里，他才不会警惕呢。要不就来省事儿了，我带几个人把他给抓回来。那多没意思呀，得设个圈套让他自己钻进去。设个圈套，别忘了他可是特高课的一号特工，自己就是给别人设圈套的人物，怎么可能会轻易钻进别人给他设的圈套？对付他那种人啊，就有对付他那种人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说了你也不懂。反正我有办法，准灵。你倒说说看，我怎么不懂？反正你就是不懂。那你倒说说看，你有什么办法？看我的。你要跟我说什么？李小姐，请你冷静冷静，这件事我们要分析一下。冷静分析？有多少事情是因为你们的冷静和分析坐失良机的？这次赵一娜报警，说明她正在准备有所行动，报警的目的就是为了把我支开，他好肆无忌惮地从三岛公馆拿走机密。我现在必须马上回趟三岛公馆，也许立即可以得到我们需要的东西。这是在特高课，你必须听我的。事情紧急，听你的就晚了。李如萍小姐，我现在是代表机关长跟你讲话。你要对我说什么？我对赵一娜早就开始怀疑了，是机关长多次嘱咐我，要利用三岛君对赵一娜的信任，在她取得机密那一刻将她擒获，那样的话就可以一举两得。现在如果因为你的操之过急而打草惊蛇，那给我们带来的损失是无法估量的。我相信我的判断。我知道你一直相信自己的判断，但这次到警局你已经暴露了你自己的身份，如果敌人知道了你的真实身份，
就算是为了保护他们自己的人，也必须以最快的速度将你除掉。除掉你最好的地点就是三岛公馆附近，也许你还没进入三岛公馆就已经被他们干掉了。听我一句劝吧，遇事三思而后行，方可立于不败之地。掌柜的，你还别说，大家都这么叫我，可是你叫我掌柜的，我听着怎么那么别扭？别扭吧，那改回来得了。哎，别改了，别好了吗？你看看行不行？飞信已到，可择日前来，静候吃休。怎么样，看不懂吧？还真看不懂。你都看不懂，那那位就更看不懂了。他一看不懂就得来问，他一来问不就露馅了吗？上梁。哎，马上把这个发出。是。这都是什么呀？这俩字怎么念？你都不认识，亏着你还是干这个的呢。这两个字念吃休。吃休什么意思啊？咱们不是想让他露馅吗？吃休就是夜猫子古时候的名儿。哦，明白了明白了。真有你。进来。报告科长，这是我们的电台计划的密电，是国民政府情报站发出的。飞信已到，可择日前来，静候吃休。什么意思？奇怪，我去看看。要不要派几个人跟你一起去？你怕沈向飞会把我怎么样？他敢。喂，沈向飞呢？你找他有事儿吗？你在跟谁说话呢？是你问我呀，跟你说话呢。叫沈向飞来，我有事找他。你好啊，一号小姐。你说什么？你太粗心了，你本想浑水摸鱼，现在一不留神把自己也搭进来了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别演了，我来说说你的身份。你在特高课里的排位是一号，在国民政府的情报部门你又是高级特工，大双料，真难得呀。你被警察抓了以后，你本来是应该挺住的，可是你太骄傲也太牛了，你不愿意在别人面前低三下四，竟然为了保存自己的颜面暴露了你自己的真实身份，可是犯了大忌呀。你改换了北平站的通讯频道，从而控制了北平站的通讯，你以为没有人会知道，可是一封召唤吃休的电报就让你现了原形。大意了吧？告诉我，吃休是谁？沙莉。吃休啊，大名吃休，小名夜猫子。执行吧。慢着，你没有权利处置我。
那是你说的，我没有权利处置你。可是我有权利处置汉奸。我要跟总部通话。还想充大呢？想跟哪个总部通话呀？沈孝芬，让我跟总部通话。让你的鬼魂跟总部通话吧。尚良在。你不是一直想出口恶气吗？交给你了。是。走走。放开我。沈孝芬，我饶不了你。少废话，走走。表哥，今天我又帮了你一大忙，你打算怎么谢？哎呦，你们倒是躲远点啊！真该再锻炼锻炼。进来。老师，我带来一个不幸的消息。是不是一号出事了？是。一号中了国民政府情报站沈孝飞等人的圈套，不幸殉难了。老师，一号是为了圣战牺牲的，那是他的光荣。老师，请你不要太难过了。在你们几个人里面，一号一直自恃才高，言行举止多有不够谨慎的地方，让敌人抓住了杀机。万子啊，你一直身在明处，更容易成为敌人的目标，你以后一定要加倍小心。我记住了，老师。我着力培养的这几个人才，一个个都从我面前消失了。我不希望你也是这个结果。谢谢老师提醒。一号殉难，那个情报站也就失去了继续存在的价值。你立即派人监督黎世昌的侦缉队，把那个窝点给我铲掉。遵命，我亲自带人去。我刚刚说过，你不要出面。你让黎世昌的人去，看看这次行动能不能再牵出一些我们还不知道的人。是，老师。啊！死了。李如萍小姐是特高课一号特工，被沈孝飞残酷地杀害了，这给我们特高课造成了无比巨大的损失。这才什么岁数，太可惜了。你跟沈孝飞是打过交道的，这件事你事先知道不知道？啊？您怀疑我呀？天大的冤枉呀，丸子科长！我要是跟沈孝飞他们一伙的，把李小姐弄到我那儿的时候，我一枪就把她给毙了，我何必要这么大一弯子呢？再说了，报告这件事情的电话是我打给您的，一号小姐在我那儿的时候，我也是毕恭毕敬的，这黑锅您往哪儿靠也靠不到我头上啊。行了，我现在命令你派你的侦缉队铲除沈孝飞的情报站，把情报站里的人员全部擒获。遵命。然后呢？小野君会前去督战的，之后的事情小野君会告诉你。丸子科长，去执行吧。李局长，您还有什么不清楚的吗？清楚是清楚了，可是你也得容我想一下啊。
进来。徐总，您找我。徐总。哎，刘春。哎，你先下去吧。哦，好好。什么事儿啊？来，坐。跟你说说这挠头的事儿。什么事儿让您挠头？这个丸子非要让咱们去端沈向飞的老窝，非要拿了这沈向飞不可。你跟沈向飞这交情这么深，逮了他说不好就得饶上你。你说这事儿挠头不挠头？接着对付呗。咱们以前不是对付的挺好吗？这回怕是对付不过去了。丸子让侦缉队和特高课行动队联合行动，侦缉队打头阵，他们断后，这不是明摆着在咱们后边督战的吗？你说这怎么对付？看来这丸子也怀疑咱们了。他谁不怀疑啊？不过李某人从来没让他拿着我们什么把柄，没有把柄他就不能把咱们怎么着。不过这回不行了，咱们这屁股后边不是有他们眼睛吗？这还真是件难事儿啊。可没工夫琢磨啊，赶紧的。我倒是有一步险招。哦，有多险？咱们给他来回真的。怎么讲？抓还是抓，可他人是活的。哦，明白了，该放还放。放可不行，咱担着责任呢。不放他还走得了？除非让他逃。您说呢？高贤呐，那您的意思是？只要是不关在特高课，在咱手里头玩儿。喂，南北货站。队长，向右看去，前看，稍息。今天弟兄们跟我出趟外勤，得抓几个人回来。这几个人都是玩枪的主，大家伙儿在和他们打交道的时候要多加点小心，听我的指挥。另外，今天在咱们身后是皇军特高课的行动队督战，大家伙都精神点，别给咱侦缉队丢人，听见没有？是，队长。都差不多了吧？请局座训话。我就不说了，我要说的也就是刚才你说的这些。徐总，您留下，你们说吧。向右站，跑步走。徐总。怎么了？我也是对付啊。那我还不知道吗？我撤了你了吗？你呀、啊、就别跟着哄了，我留着你还有别的用。您吩咐。你把电话给我看好，随时向我报告。哎，张队副，这个电话有我呢，局座让您看看是那个电话。
别动，放聪明点啊，别吃眼前亏。刘川，搜他。留一个人看着他，其余人跟我来，你看着他。身手不错，承蒙夸奖。就地处决。哎，别！等等，夏太君，这边请。夏太君，这不能就地处决呀、啊！一号殉国，这里已经没有任何用处了。丸子科长有令，一个不留。这些人对特高课也许没有用，可对我们也许还有用啊！押回去严审，说不定还能挖到更大的人物呢。还有，这弟兄们等着，押这几个人回去邀功请赏呢。大伙都不容易。三是，押回去审完了再处决，这也不晚。你说？好好解释。哎，带走。走走走走走。许德富，许德富，啊，知道了。刘川，哎，把这几个头脑脑的压进去，哎，都带进来，快，快看，进去。徐总，怎么说呢？我说弟兄们得拿这几个人请赏呢，就把人给带回来了。然后呢？恐怕得关些日子。甭跟我说，搬进去。是，徐总。别！李局长，这件事干得不错，真令人对李局长刮目相看呢。多谢丸子科长夸奖，卑职手下的侦缉队从没间断训练，好钢用在刀刃上。这次徐满他们兵不卸任，一举破获了沈小飞情报站这桩大案，彻底铲除了埋伏在皇军身边的这颗定时炸弹，可以说是神速骁勇大先生。行了，别自夸了。我问你，小野君让你就地处决沈小飞一干人犯，你为什么不执行？抓人的时候我不在现场，事后徐满向我报告，弟兄们指着这几个活口请赏呢，就地处决了，说不清楚。再说了，沈小飞一伙在这埋了那么久，说不定这身后还闷着一大帮子人呢，就地处决了，多可惜呀！我觉得他说的对呀。沈小飞这些人现在关在哪儿？
我们警局侦缉队有个秘密据点，就是为了给重要人犯留着的，现在正好用上。现在审讯情况怎么样？有结果吗？有啊，有是有，就是一勺子一筷子的，我怕您吃着不过瘾。等什么时候我攒够了一盆一碗的，我让您一顿吃个够。回去继续审讯，随时向我报告。是。喝水。三岛到现在为止，从没跟家里联系过，连梁子的情况都没顾得上问一句，太不正常了。确实不正常。三岛离开公馆的时候有没有什么异常情况？跟往常没有什么两样。土肥原把三岛弄到基地去，应该是有这样几种可能：一是把三岛控制起来，必要的时候强迫三岛就范；二是把三岛和梁子隔离开，随时可以用梁子作为要挟三岛的条件；三是把公馆空出来，这样他们就更容易找到他们想要的东西。还有第四，就是他们已经怀疑到你，所以先把你和三岛分开。你担心我暴露？当然。从现在的情况看，他们越是怀疑，我就越安全。你是怎么判断的？如果敌人想要的东西已经到手了，那么不管是三岛还是我，甚至包括梁子，都有可能会马上消失。就是因为他们想要的东西还没有得到，所以才会在三岛的问题上那么犹犹豫豫、遮遮掩掩。如此看来，1855计划的核心机密应该还在三岛的控制之下。即使三岛去了基地，也不会把核心机密带在身上。是的，三岛临走前就是这么说的。哦，但我记住了你对我说过的话，我会把它藏好，不会轻易拿出来。这么说，1855计划的核心机密应该还在三岛公馆里面。李如萍对三岛的书房那么感兴趣，原因可能就在这里。三岛的那份报告，你可以完全准确地记下来吗？那是不可能的，尤其是那些数据和公式。那以你对三岛的了解，他会把报告放在什么地方？也许就在人们的眼皮底下，只不过没有谁发现他就是了。要不要我帮你去实地查看一下？那目标未免太大了，我自己想办法吧。敌人也正在希望你想出办法来呢。我知道，要不然敌人绝不会容许我在这个时候还待在三岛公馆里。我会充分利用他们给我创造的这个机会。在这栋房子里，能够让我从内心真正信任的，只有你。所以，这里的一切就全都交给你了。我不知道我说明白了没有。
所以这里的一切就全都交给你了。我不知道我说明白了没有。所以这里的一切就全都交给你了。这个报告一共分四个部分，我只上交了前三部分，最后一个部分是我对解决难题的设想，也许它是切实可行的，但我记住了你对我说过的话，我会把它藏好，我会请你拿出来。谢谢你，三大先生。林世昌那边的情况怎么样？正在进行审讯，张翔每天都打电话给我报告。嗯，其实对像沈笑飞那样的死硬分子，没必要抱什么希望。那些人不会为我们所用，抓住了就该就地枪毙。但是，那些跟在后面跑前跑后的人，倒是可以好好审审。他们知道的情况又多，又有可能向我们屈服。明白了，科长。我去那里边找一个回来。嗯。小野太君，您来了。人呢？请跟我来。小野太君，请。其他人，这边请。都起来，都起来！皇军来了，咱们一点规矩都没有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起来，炮条站好！
继续。等等，